这是？看上去是从其他世界迷路过来的客人，似乎需要我们的帮助。嘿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源码世界。你好，我是迪尔。你是谁？这是哪儿？你好，我是编程猫。编程猫是进化体系未知的事件属性精灵，拥有俏皮可爱的外表，主要负责接待和引导来自人类世界的训练师，亲切友好，训练师们都喜欢它。我是阿短。阿短性格外向开朗，自理能力强，不服输。年满10周岁时进入源码界，内心喜欢游戏，梦想是做出一款所有人都喜欢的游戏。这里是源码世界。源码世界？诶，我的能力消失了。是什么样的能力呢？也许我们可以帮忙。我拥有金木水火土5行的能量，但我现在失去了所有的力量。5行能量吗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森林外的迷宫中保存着含有源码力的属性徽章。如果你能找到这些徽章，一定可以恢复能力的。可以拜托你们带我去那迷宫吗？当然可以。